味道怎么样？哎，太棒了！住在山村里面的感觉真好啊！你看这边青山绿水啊，这个酒店就在这个山边上，年轻人都喜欢睡懒觉，这9点多了还没起床，在房车里面我自己喝个早茶吧，泡杯葛粉，吃点生姜。完了，这葛粉没成熟，搁到微波炉打一下。这个做2烧杯开水，冲个壶。这个微波炉啊，最多只能打1分钟啊，不能打长，打长它会往外溢。像这微波炉一打，比开水冲的还漂亮啊！这肯定有很多这个新来的网友啊，问我这生姜葛粉荞麦在哪里买？我橱窗里面都有啊。这个不知道睡了几点。好，待会儿马上到10点，那现在还没醒。兄弟终于起来了，把那水箱那个水管断了，有我水管吗？我得把水加起来。要用我这样的水管，老碗的。哦，是这样的。那这个40米，你看看，你现在能肯定能接懂。再继续看吧。你看这个水管不行，这个水管要换掉啊，这个水管不行。户外玩房车，一个水一个电非常重要啊，尤其像这个管，这个管子呢，万能接接上，房车水管一定要长一点，就能接得过来。你不可能一桶的拎啊，对吧？对，在水里开就行了。好，来，把电充一下啊。你先上车，加入。安吉因为是和我们皖南交界，所以它山上的地貌啊和我们皖南差不多，植被也差不多。我喜欢这样的山山水水，山里的乡村，这样的美丽乡村啊，无法不美啊，让我们也是心情愉悦啊。这个标语好啊，和大自然作为邻居，哇，这个山里面风景好。这是一个断头路，其实录音这里也可以啊，带你们看看底下。这和我们皖南的山都差不多啊，漫山遍野的翠竹啊，前面还有水库，这样的一个断头路。其实我们两个房车停在这里也挺好啊。兄弟说底下还有点，这个底下不就是没有制高点了吗？这边还有一个制高更好看。那边从那边另一个角度从那边看。哦，对，那要不我们就到那边去？啊，可以啊，我们可以转一圈，然后再上来。那也可以，那也可以。好，这边一个观景台。哎，下来看看啊！站在观景台上带大家看一看，这是有山有水啊，漫山遍野的竹林啊。安吉真是一个好地方啊，山清水秀啊。我和兄弟把车就停这里了，我感觉那个上面制高点还更好一点。对呀，这边停车不太方便，正好一个拐弯是吧？还是在这个断头路这个制高点上面好啊。我兄弟把车停下来了，现在下午马上2点了啊，中午到现在还没吃饭，大家准备烧饭了。你看这边，我还是觉得这地方好。坐在这里喝茶喝酒多好啊！烧饭啊！录音在这么美的环境中啊，必须要有硬菜啊，大骨头。先给它焯水啊，焯好水，饭时间等啊。我这兄弟早上到现在都没吃饭，用电炒锅炖啊，快一点。大骨头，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啊！白酒去腥，生姜、辣椒、八角、灵魂辣椒酱、生抽、少许老抽，加水。这个至少要炖1个小时。这骨头烧还有一会啊！来，饭点，我们在这喝个茶啊！啊，好的。准备了一点茶点，这个啊，倒下去。来，过来喝茶。哎呀，你看坐这里喝茶多好，是吧？你喝茶，我还几个菜把它炒一下。好的，哥，好。毛豆炒辣椒，山芋干，
带鱼，这早上都在芳林酒店拿的。菜籽油，好，生姜蒜、白酒去腥，辣椒酱、生抽、盐水，这水烧干就可以。你看这个烟火味，鱼好了，带鱼炒好了，还有2个蔬菜，菜籽油、蒜子。盐、味精，好，菜籽油、蒜子、辣椒毛豆、盐、味精，好，这毛豆很嫩啊。好了，3点多了，这骨头炖了1个多小时，应该好了啊。菜都炒好了，炖了一个鸡蛋啊。大哥，哎呀，这好多好菜哦！我的口水都下来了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直接同龄话都出来了，我都不讲普通话了。你跟我房车是第一次露营吧？房车第一次，帐篷我们俩好多次嘞。在外面能喝饮料吗？我就拿酒。老班长，哥，你这样，你酒不要拿。上次我不是看你视频，那个你有一款酒喝蛮好的，我还下单买了2瓶，我把拿回来。你傻，我这里许多酒。哎呦，我不怎么喝酒，但是你上次看你那个讲的介绍的蛮好的。哎呦，因为我不能喝酒，你知道吧？你像这个，特别是50几度的，因为我当时在贵州嘛，我在贵州开店。低酒啊？对，我在贵州开店，我觉得你讲这个酒，那个不拉嗓子，我倒是想试试。这个酒喝了多少次了？国家2大家乡保密酒企业之一。来，今天就干这个啊！好的，把酒杯打开。很久都没有喝酒哦，这里还有酒杯啊！哇塞，哥来，这个还蛮精致的啊。江香酒你更喜欢喝？江香酒其实我是很害怕喝江香酒的。江香酒劲有点大，劲大，还有一些很辣嗓子啊什么的。那你喝这个看看嘛，辣不辣啊？因为哟，浪费啊，倒满了，酒杯太小。来，户外喝酒一定要看。拉手干，对，必须的。我觉得还是上手了。对，我们也不讲究了啊，必须这样的。大口吃哦，哎呀，味道怎么样？太棒了，因为你酒店烧的好吃啊。好吃，群山峻岭这么好的地方，啊，这为什么现在人都喜欢露营呢？哎，我这第一次吃他妈下来，真的。来哥喝一口，这个手有点脏啊。好，户外不要讲究。来尝尝这个酒，其实我也算正式的测评啊。喝酒喝了也喝了好多年，好像直接进到嗓子里去了，不辣，有点回甜，有点，对吧？你每次说那个顺口，再给我倒一杯，对吧？你再给我倒一杯，因为刚刚有排挂。因为我一般都很怕喝这个。你这搞得像品酒的样子。我在贵州待了2、3年啊，你忘了？店当时还在贵州嘛。我怎么不知道呢？所以我这个对这个酒，我都有发言权的。这和在酒店喝酒感觉不一样啊！不一样。昨晚在你酒店喝酒，你看，完全氛围在这里喝酒，氛围完全不一样，心情都好。再一杯。好嘞，喝一个，喝一个，太快活了，快活！乖。讲真话，这个酒还真有点茅子的味道哎。它是用茅台16株保密菌种酿造，好像还有点小药味啊。对，然后的小茅台。哦，接着噻。哎，这个酒关键是性价比高。你开饭店的这个茅台酒经常喝，哪天说明茅台够喝？哟，也不是经常喝啊，我们偶尔，你说也不是说天天喝，反正喝的呢可能比普通人呢要多一点，跟老板比那没得办法比了。你看我这鱼烧怎么样？搞一个，先喝口汤啊。
干汤。我炖的鸡蛋绝对好吃，跟饭店炖的不一样。哎呦，丝滑。不过讲真话，这个酒还真蛮好的。确实几杯小，来，每一口一杯。哎呦，是不是跟我性情有关系？我也没有心情不好，我跟你讲。我这种感觉，喝点这个酒啊，感觉人都飘的了。过者我们俩应该再看一看。嗯，好，来，拿手看。快活，有点到了古代的感觉。生姜解腻。哎，是的，这个生姜好吃。咱们新疆人喜欢吃大甘子的啊，我也喜欢吃大甘子。因为我们讲重庆话，人家好多粉丝啊能听得懂。能听懂啊？啊，我好想吃手指头。我发现你也不吃蔬菜。我是瘦肉动物，蔬菜吃的少，我们俩差不多。无肉不欢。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来啦，无肉不欢。真的，再走一个，快好喝，开心啊哥。你的酒啊，你买多少钱？买就上次看人喝的我就买了嘛，100多来块钱，也不贵。这个酒性价比蛮高的，便宜，口粮酒。奔驰更是主的。那不是，哦，不是。现在奔驰、宝马都属于奥利车嘞。兄弟，我们现在都是玩电车了。如果你们老看我视频的，应该记得他啊。我们在见面录影啊。对，介绍了。老粉肯定有印象。一杯酒吧干掉，干掉结束啊，结束。好啊。人生短短几个秋啊，不醉不罢休。你醉了，我们睡着了啊。倒没醉，开心啊！就想吼两嗓子，就是没有人的地方。对，睡觉嘞，斌哥。对，享受一下快乐的小家。别冷哦。哎呦，好冷。哎呦，我又回房车了，太冷。我这刚刚准备睡觉啊，兄弟敲我门，公司有事啊，然后叫了他们家属员把车开回去了。现在这个山里啊，就我一台车了。山里也是非常的安静啊，今晚的月亮看很圆啊，真的很安静啊。这没有胆量啊，是不敢住在这地方，这真是这个大山里面。不过我习惯了，我过去打张盟在深山老林也待过。我们就明天见，我要进房车，准备休息了。